对于目前全球可能发生的粮食危机的原因呢，各方是这个说法不一。在5月15号的时候，G7外长会呢就把这个罪责怪到了俄罗斯身上，并且他们创造了一个词叫做“小麦战争”。但是按照俄罗斯的说法，是因为西方制裁才导致了国际粮食危机的这种混乱局面。那陈女士，在你看来，双方的这个说法谁更有道理一些？谁能够说服对方呢？首先，我认为双方都在找理由推脱自己的责任。那在这样的对立性战争当中呢，的确是俄罗斯和乌克兰就当事国、当事方是很难坐下来谈的。那么，如果战争不结束，那如何我们说是正常的出口和进口？那么对俄罗斯来讲呢，也是有这个道理。也就是说，不是我不想接受战争，而是今天我没法接受战争。那你的制裁就使我已经到了这个地步，所以我想呢，各执己见。那么在战争的情况下，往往是双方都认为是对方的原因，但是我还是认为应该是坐下来，这能解决问题。但是今天没有这个希望。那沈先生，您怎么来看双方的这个说法，谁更有说服力？理论上来说，如果西方的所谓的小麦战争，要成立，那么就等于说什么呢？就等于说，它似乎是构建这样一个场景，就是不管西方怎么去制裁俄罗斯，俄罗斯仍然应该这个兢兢业业的、甘之如饴的保障小麦的顺利出口，而这个小麦的顺利出口呢，不是为了让俄罗斯获利，是为了用俄罗斯的小麦去确保西方国家所需要的那种食品价格的稳定。就这个逻辑有一点奇怪，就是相当于一个人说啊，我可以使出全力来欺负你，你非但不许反抗，你还要尽一切义务让我能够很舒服的欺负你，就是这个逻辑上面有一点点奇怪。至于俄罗斯方面的表态，他其实讲清楚了一点，他应该，我说实话，就是站在俄罗斯的立场上，当他和西方已经进入到这样一种状态的情况下，他手上使用一切不是直接和武力相关的工具和西方进行博弈，在俄罗斯，我说的很清楚，是在俄罗斯的这个利益框架下，是一个非常顺理成章的选择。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日前就表示，美国总统拜登5月10号发表的有关寻机从乌克兰运出2000万吨粮食的声明呢，与乌克兰租借法案的签署是同时发生。也就是说，基辅将用这个小麦来支付武器。那实际上呢，是美国人自己剥夺了乌克兰的粮食储备，从而在乌克兰挑起了一场粮食危机。沈先生，您怎么来看俄罗斯方面的这个指控？那对乌克兰来讲，这个粮食换武器，到底这个生意划算吗？就是之前在网上有很多人认为美国给乌克兰的援助是免费的，大家显然对于租借法案这个概念不清楚。当初在二战时期，美国对英国启动租借法案的时候，英国到最后是拿了英格兰银行里的黄金跟白银，而不是英镑来做抵押，直接去完成这笔交易的。事实上，后来英国的国库就空掉了，它的整个这些黄金和白银流到了美国去之后，再也没有回来。那么在乌克兰的问题上，其实之前有人说，就是我记得是乌克兰的总理还是外长，他大概算了一笔账，他说乌克兰迄今为止，这个应该是4月份的事，他说迄今为止乌克兰收到的真实援助大概是53亿美元，然后53亿美元当中差不多是8亿美元是免费的，剩下大概是40多亿，反正有这么个数字吧。然后呢，乌克兰的2000万吨的储备粮呢，大体上就作价市价大概就是30亿到40亿美元。所以你从前前后后的这些东西上来说，就是美国很精的做了一笔生意。事实上，目前全球最紧缺的粮食小麦呢，乌克兰在全球的生产量只排名到第6位，而乌克兰出口量最大的这个农产品玉米呀，对外供应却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陈女士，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一种情况？这是否说明这个俄乌冲突导致了小麦危机这样的一种说法并不准确？它的替代性比较强，而它又不是主粮，所以人们的心理呢不是那么恐慌。但是小麦就不一样，因为是主食，有的国家，比方说像埃及呀，我们能看到伊朗呀等等，它主要就是吃的是面包，面包的食材那不就是小麦吗？所以我们能看到亚洲市场不太紧张，因为它是以大米为主，但是一些国家以我们看到的现在问题就是说以面包为主的国家。
最关键还有个问题，就是它的不可替代呢，在于一个，就是现在小麦进口国呢，往往是国际机构在援助的贫困地区，比方说我们看到也门，比方说我们看到利比亚，它的主要进口就是通过国际机构，比方说世界银行和我们说的还有就是联合国，它的援助。那么它主要买的呢，进口就是从乌克兰和俄罗斯，现在大概有50个国家，主要是从乌克兰、俄罗斯进口。那么这个进口的替代性呢，就不可以转换。那么现在又感觉到呢，就是全球的干旱，是北美地区的小麦的生产也在下降，所以这就能看到为什么就不可替代，加上主食，加上一种价格的上涨呢，引起了这种恐慌。5月开始，全球粮食供应紧张的情况进一步升级。5月19号，纽约农业分析机构 Grow Intelligence 执行总裁门克向联合国安理会报告，目前全球小麦库存量只够消费10周，如果不立刻做出调整，将有4亿人要饿肚子。他还特别指出，粮食危机的主因并非俄乌冲突，是持续了2年多的新冠疫情。近期，俄罗斯总统普京在多个场合表达，俄罗斯愿意通过出口更多粮食和化肥的方式，帮助全球度过危机。然而，美西方国家却并没有停下打压俄罗斯的动作，还坚持称俄罗斯是引发粮食危机的罪魁祸首。这套对俄罗斯的指责能站得住脚吗？俄罗斯、乌克兰作为全球2大粮仓，最近在粮食出口问题上又有哪些较量？俄罗斯又是否有能力帮助全球走出粮食危机呢？一起来看短片。据联合国粮农组织统计，俄乌分别是全球最大和第5大小麦出口国，两国合计分别占全球大麦、小麦和玉米供应的19%、14%和4%，占全球谷物出口量的1/3以上。俄乌冲突发生之后，乌克兰的粮食出口受到巨大影响。据统计，3月乌克兰出口小麦30.9万吨，是去年同期的1半左右。乌克兰农业部4月底表示，4月前29天，乌克兰出口了76万3千吨粮食，还不到2021年同期的1/3。乌克兰分析公司 APK Info 预测，2022年度乌克兰的出口总量可能仅为4550万吨，2021年这个数字是8600万吨。粮食生产量减少以及物流困难是乌克兰粮食出口大幅下跌的2大原因。去年，乌克兰农民总共播种了650万公顷冬小麦，但由于俄乌冲突，收割面积可能只有400万公顷左右。乌克兰农民今年可以最多播种330万公顷玉米，而2021年的播种面积为540万公顷。原本乌克兰98%的粮食出口都是依靠海运，而当前乌克兰位于黑海的港口正处于关闭状态。乌克兰的主要粮食出口商已设法通过铁路和卡车将少量作物运往波兰和罗马尼亚，但由于波兰和乌克兰的铁路轨距不同，通过火车运输的货物需要在乌克兰和波兰边境停下，重新装车或将列车厢调装到不同轮轨上，这导致大量的粮食积压在乌克兰境内。预计本年末，乌克兰境内的谷物和油脂库存可能达到2130万吨的历史新高。俄罗斯副外长安德烈·鲁登科日前表示，俄罗斯准备为运送粮食的船只离开乌克兰提供人道主义通道，以换取解除部分对俄制裁。卢登科还表示，我们要求乌克兰方面对所有停泊船只的港口进行排雷。俄罗斯准备提供必要的人道主义通道，并且一直都在这样做。从技术角度讲，清除这些鱼雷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从安全角度讲，解决水雷问题是一个很麻烦的问题。首先必须解决乌克兰的安全关切问题，不排除俄罗斯在敖德萨地区登陆的可能性，那么清除水雷就会十分困难。水雷问题的实质是乌克兰的安全问题，要解决水雷问题，就必须恢复外交和谈，通过和谈重建双方的安全互信。目前，俄军清除水雷的工作正在稳步进行。5月26号，俄罗斯联邦国防控制中心负责人米哈伊尔·米金采夫称，俄罗斯海军扫除了乌克兰马里乌波尔港水雷危险隐患，民用船舶现在可以安全进出马里乌波尔港。另一方面，俄罗斯正在逐步实现其承诺的加大粮食出口，化解全球粮食危机。据俄罗斯港口检测数据提供商 Logistic OS 估计，俄罗斯4月小麦销售量是去年同期的3倍，达到210万吨。
俄罗斯今年正好遇上了粮食作物的丰收年。预测数据显示，俄罗斯今年春小麦的产量可达到2350万吨，略高于去年的2300万吨。由此，再加上其他豆类等农作物，2022年俄罗斯的谷物总产量将达到1.3亿吨。俄罗斯最大的粮食收成记录是在2017年，当年收成达到了1.355亿吨。上周五，俄罗斯农业部长德米特里·帕特鲁舍夫介绍，2021年7月1号至今，俄罗斯已经出口了3500万吨粮食，包括2850万吨小麦。到6月30号，俄罗斯的农业年度结束时，预计将出口3700万吨粮食。此外，他还表示，俄罗斯下一年的目标是出口5000万吨粮食。不过，目前美西方国家一直指责俄罗斯发动了小麦战争，并承诺要拿出应对手段。而俄罗斯多次指出，西方制裁俄罗斯引发全球粮食市场混乱，才是粮食危机加剧的重要原因。近期，俄罗斯总统普京与多国领导人通话，均谈到解决粮食危机问题。5月30号，俄罗斯总统普京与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通电话时表示，如果制裁解除，俄方愿意出口化肥和食品。5月26号，普京与意大利总理德拉基通过电话讨论如何解决全球粮食危机。普京表示，西方国家称俄罗斯应该对全球农产品市场供应问题负责的指控毫无根据。当前市场所面临的困难与产业链、供应链运转失序，以及西方在疫情期间的金融政策均有关系。5月26号当天早些时候，普京在欧亚经济联盟首届欧亚经济论坛全体会议上以视频形式发表讲话时谈到，俄罗斯农业在全球市场都有绝对的竞争力。Мы стали абсолютно конкурентоспособными на мировом уровне, на мировых рынках. Россия остается самой, если говорить про агросектор, самым крупным экспортером, скажем, пшеницы в мире. Номер один. 然而，普京的表态立刻遭到美国的恶意解读。5月27号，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约翰·科比称，俄罗斯以加大粮食和化肥出口作为条件，要求西方解除制裁，是粮食讹诈。Now they're using economic tools as weapons. They're weaponizing food. 对于这种指控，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5月29号称，美国自己亲力亲为地在乌克兰挑起粮食危机，反观俄罗斯则计划继续踏踏实实地供应粮食以及其他商品。扎哈罗娃说，美国总统拜登5月10号发表的有关寻机从乌克兰运出2000万吨粮食的声明，与乌克兰租借法案的签署同时发生。也就是说，基辅将用小麦支付武器，实际上是美国人自己剥夺了乌克兰的粮食储备，从而在乌克兰挑起了一场粮食危机。俄常驻联合国代表说，乌克兰的粮食将通过铁路列车和多瑙河上的驳船大量运出，不会用于满足饥饿的南半球需求，而是会进入欧洲国家的粮仓，以此偿付西方国家提供的武器。导致此次全球性粮食危机的因素是多方面的，并不如西方和俄罗斯所说的那样。首先，地缘政治因素是导致此次粮食危机的主因，其次就是保护主义意识和保护主义政策。原来的传统的粮食出口国，他们采取了限制性的出口政策。第三点就是货币超发因素。新冠疫情爆发以来，美欧等大国超发货币，导致全球大宗商品价格飞涨，使得目前的俄乌冲突导致的粮食临时性的短缺，变成了一次全球性的粮食危机。今年3月，美总统拜登宣布，美国连同 G7、欧盟和北约将撤销俄罗斯的最惠国贸易地位。这意味着这些国家的企业从俄罗斯进口商品时将被征收高额进口关税。事实上，俄罗斯对全球化肥市场都至关重要。俄罗斯化肥年产量超5000万吨，占全球化肥产量的13%。联合国粮农组织报告数据显示，2021年其氮、磷、钾3种肥料的出口贸易值均位居世界前3，占比均在15%至20%左右。美国大约96%的钾肥从俄罗斯进口，每年约100万吨。2021年，美国从俄罗斯进口了12.8亿美元的化肥。由于出口受阻，俄罗斯2022年第一季度的化肥出口较去年减少160万吨，同比下降17%。据俄罗斯国际文传电讯社报道，自乌克兰危机发生以来，全球氮肥价格飙升40%至50%，磷肥和钾肥的价格上涨约30%。受到化肥价格波动影响最大的是欧洲的农民。奥地利《信使报》表示，绝大多数欧洲农民使用 NPK 肥料，欧洲使用的25%的 NPK 肥料来自俄罗斯。
法国农业原材料合作社网站的文章评论，对法国农民来说，氮肥价格飞涨意味着每公顷作物的成本增加约200欧元。这种打击就像一颗松了保险的手榴弹，扰乱国内国际市场，影响农民命运，最终威胁数百万人获得食物的机会。而德国农民协会秘书长伯恩哈德·克鲁斯肯则认为，如果天然气和化肥的供应瓶颈持续，2023年粮食产量可能会下降多达40%，这将严重危及德国粮食供应。